现在的能人可真多，往电钻上安装2个轱辘，就可以电动剪切，一个人呐能干10个人的活。像以前用剪子剪那个铁皮、铁板、彩钢瓦、铜板、铝板、镀金板，现在不用了。要是用角磨机切割金属板材，火花大，不安全。把这款新型的剪板器安装在电钻上，剪金属板材特别方便，省时省力，提高工作效率。这个东西没人见过吗？应该很少吧。不喜欢做事太轻松的千万不要买。电钻上加个转换头就可以切铁板了，剪个彩钢瓦、铁皮、不锈钢什么的，再也不用拿剪子了，还可以曲线切割。只有想不到没有切不了，操作简单，女生都能轻松驾驭。只要往手电钻上这么一套，你想怎么切就怎么切，不会产生火花，安全方便，效果好。